家好，欢迎收看《行走 TIT》，一起走进原住民部落。我是 Gregor。台湾恒春半岛的社顶部落是排湾族最南端的部落。日据时期，为了建立热带植物园，将族人从旧部落迁移到目前的居住地，传统文化一系毁灭。而今的社顶部落，它呈现的样貌又是如何？今日带您来揭秘。这里是台湾岛的最南端，从这里由北而上，增加的不只是土地的面积，也堆叠出人类的历史痕迹。俄拉比灯塔见证140年的日月星辰，一如灯塔位立之前的风云，苍天凝视而无语。恒春半岛上属于人的故事，万千年前就已经开始了。进入垦丁国家森林游乐区，映入眼帘的就是醒目的大尖山，山脚下有垦丁牧场以及饲养梅花鹿的农产试验所，道路的尽头就是园区入口以及社顶部落。1780年代最盛行的旅游景点，也是部落最辉煌的时期。阿妈的伽玛点最能看清部落的繁华落尽。然而，过早的商业活动也让传统文化消失，首当其冲的就是语言。日据时期，为了建立热带植物园园区，将族人强制迁移至县址而离开了母社，所有的传统文化一系瓦解，仅剩耆老的残存记忆。比那低，低到像咱树只大粒，要落就着树啊。哦，安尼哦。迄底啊，四叠两枝小只的管，小管。哦。即满就是，像讲你遐体型着单着吼，伊就一下倒倒的直长。哦，安尼哦。你有看，亲眼看到？对啊，啦，迄囡仔做还有去看，看人看过两届嘞。安尼哦，啊，届咯，这规庄拢来。啊，就，迄就是算还啊过。还啊过。五年一届。民国以后，承接相关设施与概念，相继成立了台湾省农业试验所以及林务局垦丁国家森林游乐区。1982年设立了第一座垦丁国家公园。社顶自然公园位于垦丁森林公园旁，面积128.7公顷。2007年起，垦丁国家公园管理处训练培养在地居民成为生态解说员，并成立第一支无脊植巡守队。隔年成为伙伴关系。成立以来，凭借着巡守队所维护的珍贵自然资源，发展生态旅游。这里最早呢，是由屏科大的一个陈伟辉老师，他来辅助这里社区的一些监测啦，或是一些生态的一些教学。他最主要就是让在地的人有一个工作，不自己去摆路边摊啦，去，因为山上的人一定是吃山产，他就是让他有一个保育的观念啦，啊，让在地人，最主要是在地人有一份小小的收入，所以才成立了这个部落。也就是部落最主要也是要回馈给社区的。潘碧月是近年才返乡的青年之一，在接任促进会的理事长之后，致力在老人与小孩的资源争取上。
由于巡守队是无给职，平常还要打零工来养家活口，还好巡守的工作兼具保护与熟悉部落的功能。那我们今天走的行程是属于日间生态，所需要的时间大概是一个半小时到两个小时。那我们预定呢，就从这边是起点，那我们慢慢的走进去。这里部落是一个排湾族，是最南端的排湾族，也叫做古阿伦。那以前的房子呢，大部分呢都是茅草屋。那茅草屋是不是很容易失火？所以呢，他们就以取在地的食材，就是珊瑚礁，把它切成小块，还用火下去烧。那烧的温度大概一两百度的时候，再把它拿出来，加点水，再加点石棉，把它磨碎，就是变成现在我们在盖房子的那个石灰。蝴蝶第一个步骤是把蝴蝶把卵产在叶子后面，它卵出来就有分第一期、第一龄、第二龄、第三龄嘛，那推到五次皮，它才会去结成蛹。社顶自然公园内有超过329种植物，而原生种的马兜铃科、云香科、罗摩科等珍贵树种，也是蝴蝶的食草植物，滋养着50几种的蝶类。在躲过各种天敌、结蛹羽化之后，就可以欣赏五彩缤纷的蝴蝶翩翩飞舞。长期受到东北季风的吹袭，礁石上的树木雕塑出盆景状的艺术杰作，而最懂得利用这些礁石的，莫过于台湾猕猴了。可是还没死，它不会被脏，它脚断了，被人家踩到。这个呢，它的名字叫做黄灰泽蟹。那山上有三种陆蟹，这个是其中一个。那这个叫在地的原住民称为北岗，岗呢是我们排湾族的母语。因为月桃是非常民俗植物，因为月桃它你在野外你可以当一般零食的杯子，那一般的叶子呢是在地人，尤其是南部的人包粽子是用月桃叶。那中间这条叶鞘呢，我们是可以，以前阿嬷那个年代呢是在做什么呢？做草席，或是做一些编织成他们在包放槟榔的盒子这样子。在迎风门，我们拐进更小的路径，这是巡守队巡查的路线。我们一般我有分夜间跟日间两个巡守的，那一般最主要就是巡守这些的物种有没有看，譬如说你今天看了很多的一只蝴蝶，你就记录你多看了多少只蝴蝶的名字啦、斑蝶、蛱蝶那一些都要记录下来。那晚上也是一样，就看物种，那顺便来维护一下我们这边的一些的步道。夜间生态导览是一项胆识的考验，在浪漫与惊恐中体验大自然的神奇。这是荧光性会发光的香菇，那这个也是一种，算是一个环境的指标。这是在夏季大雨过后才会冒出的荧光蕈，看了让人惊喜不已。另一个会令人惊声尖叫的就是忽隐忽现的各种蛇类，这是生态保育的成果，也是社顶夜晚的迷人之处。这有毒的吗？有，这叫刺尾青竹蛆。这里是山奶宫，它也是部落信仰的中心，它比较特别的地方也是平埔族膜拜九平的地方。那我们这边的习俗是每一年的元宵节都会在这个地方来，各地的乡亲啦、里外的啦、游民啦都会回来这边膜拜，尤其趁着元宵节团圆的时候来在这里一起跳个舞捞。
成立的目的就是要回馈乡亲，关怀据点，对，最主要是回馈乡亲跟这里的小朋友。那一般的理想呢，是当然是把社里这个地方呢，做得比较好，尤其是我们关爱据点，就比较多一些的老人或是小朋友啦，都会来在部落啦，有一些互动。老人是部落智慧的宝库，小孩是部落未来的希望。社里部落正在茁壮，民族意识的萌芽让整个社区活跃起来。因为他们要追寻的是祖先百年前的荣耀，排湾族的古拉鲁。过去被称为社顶番的族人，近几年他们自称为古拉鲁，他们有着排湾族的血统，却没有原住民的身份。这样奇特的现象是如何造成的？接下来的报道将带大家一探究竟。今天是恒春社顶部落的祖灵祭，许多族人一早就聚集在一心寺做准备工作。一心寺是佛教寺院，仍然开放场地，提供部落族人举办祭典。这样的善缘其来有自，除了土地的原因，在寺庙旁是被日本人强制迁徙后，祖先来到这里最早居住的地方。传统上采用的是室内蹲葬，以宗教的立场，这里是个需要净化的地方。我坐咧顶椅啊，遐。啊，死个叫放嘛，掉嘛掉。掉啊死，啊就要放出去。可以放个酒罐咧，是真啦，有无？吼。拢安尼啦吼。所以这个这个是加工环啦，系重环嘛，百万的重环。对啊。哎，迄当初拢学着啦，我看我知影是讲，若怪手学着，其实怪手就歹个。哎呦，遐厉害，遐厉害。嗯，伊足足灵感个。哦。对对对。听讲有这个代志啦。吓，拢有听着，对对对。啊，所以你看这边是一个习惯，讲恁啊，恁个先人啊，往生拢会葬在恁个厝内。啊，所以这会当证明讲，这所在就是恁个部落，对对对，葬在伊个所在，伊个地个所在个地安尼。对对。你个台湾族个名是毋是叫做阿鲁古？哎，我叫阿鲁古。阿鲁古啦。清月法师是在地社顶人，他自己表示是头目的后代，因缘际会下剃度出家，用另外一种形式帮助部落。过去有国手的习俗，以至于其他族群以及发生海难的国外人士都可能葬身于此，所以地方上某行那的传闻也是因此而来。某行那，社顶有个某行那嘛。他，我们还是有真的就是老一辈的人这几年呢，有去找那个肌肉师姑，就真的是被他带走。可是他出来的时候还是还好，只是有点脱水而已，身体无恙。他最佳就是说有人带他去，他就是从红色的头发啦，他最主要呢讨什么呢？讨内裤。因为这是他们的传统领域，他们会觉得是外族，你突然之间进来，他们会有一种警觉性。会一种压迫感，所以这可能会因为这样而采取一些行动了。祖灵祭正式开始，社顶部落祭仪已经消失，所以请来邻近四灵阁部落的灵媒来协助祭典的进行。用佛法开示，道教起基，原住民传统的祭祀方式，充分感受到以人为本的和谐气氛。社顶部落近年来文化意识提升，开始追寻我是谁的答案。在文史工作者聂吉成老师的协助下，渐渐厘清了脉络。你讲到灯塔当啊，但是咱就是讲，咱这是一个原住民嘛吼，社顶部落原住民。但是咧，就是这个有这个名，有安尼叫，无这个身份。啊，较早人就是讲，拢讲社顶番，社顶番，咱会感觉讲咱做番啊。我被亲戚的感觉所，所以尾啊，就无介注重嘛。啊，无介注重，但是咱经过遐尼侪代志，咱即马是文化加种种的迄个吼，
设定需要一个民政延伸的一个部落的身份嘛，啊，就是这样的一年哈，啊，来遇到一个练老师哈，啊，对对对，来帮忙处理这些事情。你有听过这个代志无？迄即马就是领皮，就是迄、那個。哦，就是迄、那个哈。就一个北埔公主。就是你妈妈带你去阿姑遐，伫遮尔。是啊、哦。港庄，港庄，社顶部落遮。有、哦。伫遮尔。高龄89岁的潘来花阿嬷诉说，儿时去隔壁邻居家吊唁时，看到当时往生者覆盖着一床极其华丽的棉被。后来得知，那就是罗发号船长夫人的遗物。啊，所以当时你有问妈妈，就是讲啊，伊皮安怎来？唔知讲我听讲，迄就是一个较早人拢讲阿门番啦，无讲像咱即马讲美国人，或者讲阿门番的杂番啦，哦，就是迄个阿门番的。讲是好水。因个船歹去，全放哦水漂流，漂流拄煞挖来伫遐，吓、哦、啊！啊，即个阿叔即要去拍鱼啊，要去掠鱼，煞看到啊！我知伊放几个出来咋、哦？听是讲一个，甲太师迄个拄甲摕因遐皮。祭祀时，先禀报祖先，整理贡品，并将其适当的摆放。冉冉上升的青烟是提供祖先下凡来的路。灵媒施念咒语，邀请列祖列宗。而社林部落的实习灵媒也在后方努力观摩学习。文献记载的社林部落属于排湾族古拉鲁社群，过去有辉煌的历史。罗发号事件的发生，推敲出强悍的祖先性格。越来越多的文献露出，让族人急于恢复身份，然而却是真正困难的开始。2019年，恒春户政事务所取消了16名社顶族人的原住民身份，认为1993年恒春镇公所自行送户政单位登载的名册是误登记。一经曝光后，引起了轩然大波。幸好在各方的协助下，申请诉愿后才得以恢复身份。这个案例也起了鼓舞效果，让古拉鲁社的百位族人也想要恢复原住民的身份。换句话说，目前大部分的族人是没有官方认定的原住民身份。那当然，因为这个原住民身份的认定的权责机关是专属中央的原住民委员会，啊，我们只是行政机关、户政机关，那秉持依法行政的原则，那依照原住民身份法来受理跟审查这个原住民身份登记的案件。那因为这个平地原住民的身份的取得，从民国45年开始开放登记，一直到现在的原住民身份法，都是一直延续的这个登记生效这个制度。都没有改变，已经六十几年，那所以我们对这个碍于现在法令的限制，对这个资格条件部的登记案件，我们是爱莫能助。这是原住民身份法第2条第2款，它有规定，平地原住民的其中一个要件是呢，要曾经向户籍所在地的乡镇市区公所登记有案。这里指的就是民国45年46年48年跟52年，好，这4次的平地山胞登记，所以如果这4次的登记没有办理的话，就不符合这个要件了，也就无法依据现行的身份法来取得原住民身份。按照行政程序，登记前地方政府需先行公告。族人皆表示，年代久远已不复记忆，或者当时年纪小，甚至尚未出世。啊，较早公所嘛无甲恁通知啦，敢毋通知？你公所无吼，42、40。啊，迄个咱阿囡仔嘛毋知啦。无啊，45。为了恢复原住民身份，我们曾经去上学，上了3个月的母语，从满洲那边请老师来教我们母语。这个我有精心精神在里面，对，
所以说我的感触很深。我今天这或许就是为了要让爸爸他们以前人都不在了啦，就让这文化怎么样传承下来。所以这个是到底是你们来决定我们的血缘，是你们用法律来决定我们的血缘吗？我们不想。1999年公告施行的原住民身份法，将四次的行政登记视为前提条件。若当时没有登记，则现行无法以行政裁量权回复，也就造成弟弟是原住民，哥哥却无法恢复身份的诡异现象。你刚所说是在82年的时候，他们有恢复原住民身份。然后我就去户政事务所，我说。我的爸爸跟我一起兄弟，而且是亲兄弟啊。对啊。那我就要去恢复身份。查的那个，查。然后他恢复之后呢，我弟弟也恢复了，等于就是他们是原住民。那我爸爸是最大的，为什么我们不能恢复？而且我还跟他讲，我你现在我还自己花钱嘛。对。然后我就说，你看我的外公。对，同样的外公。我外公，他就是永豆啊。对。然后他们，我的两个阿公都是我外公的。那你不给我恢复是什么原因？他说现在已经颁布这样的法令。所以这就是以立法者所定的法律作为所有的行政机关行政决定的基准。所以如果说在行政裁量就是裁量已经欠缺限缩至零，几乎没有裁量可能性的时候，那目前的个案呢就透过司法机关来请求救济，这也是人民权益的保障的一个机制。在文史工作者念吉成老师以及律师陈武章的协助下，全案送高雄高等行政法院审理，现在正进行实质辩论，让迟来的正义露出曙光。在祭祀祖先的同时，也正式宣告四名实习灵媒的身份及责任工作。祭祀尾声，族人牵手围圈，大声吟唱祖先的歌，这是族人成为排湾族古拉鲁部落人的第一步。永远，咱就是番仔的骨髓。今年的双十国庆，古拉鲁部落族人发起一人一信向小英总统陈情的活动，表达身上流着的是排湾族而非平埔族的血液。这样的诉求也已透过行政诉讼在行政高等法院审理中，我们将持续关注这项身份诉讼案件。感谢您的收看，行走 TIT， 我们下一个部落见。你家高